你们知道世界上那些被打得稀里哗啦的国家为什么被打？比如说1999年欧元问世，欧元一问世，币值比美元高很多，竟然就有2个国家敢于宣布它的贸易结算使用欧元不用美元，你就等于推倒了多米诺骨牌的第一章。这2个国家你们知道是哪2个吗？伊拉克对，还有北朝鲜对。还行，重庆大学的听众们，你们水平不错。我不希望这是猜的啊，因为我在很多地方讲过这2个国家。于是乎，当然北朝鲜背后站着2个块大的，一个前苏联，一个中国，所以另外北朝鲜的对外贸易只有30几亿美元的量，所以也不算大。于是乎，那个380多亿美元石油贸易的伊拉克，甭管你什么理由，打你的时候是因为你有大杀伤性武器，打下来了以后吊死萨达姆侯赛因，发现没有，那也不用解释，反正我打掉你了。那全世界没人敢这么做了，结果又有一个家伙站出来了，这回欧元下跌了，他连欧元都不用，说我的石油贸易要用黄金结算。这家伙谁？卡扎菲。对，你们又猜到了，不是猜到了，你们肯定是知道啊。他因此连美国大哥都不用出手，欧盟上来一群就把他咬死了。现在谁先咬，谁先拿到了利比亚的石油开采权的最大份额。谁先咬的？法国拿了多少？34%。这是真实的世界，这是一个丑陋的罪恶的世界。哪有什么为了自由民主平等博爱，为了公理正义去打伊拉克，去打利比亚？是你有病还是他有病？